2020年，摄影师邓璐因为一段熟练操作数十斤摄影器材斯坦尼康的视频意外火爆网络，并让大众意识到这个行业中女性的存在。而在一夕爆火回归日常后，女性摄影师的真实日常又是什么样子的？Hello， 小仙女。哎呀，特别想拍一个你行进过来的一个过程。是在拍我是吧？对对对，他们拍我，拍你。对。因为之前看过很多关于你的报道，都是斯坦尼康女性唯一的女性斯坦尼康摄影师。嗯，这个标签贴的还是挺狠的。对，怕怕的。对，然后就是每次看到之后都有一种女钢铁侠的即视感。嗯，就是这个标签对你来说是你觉得会获得感多一些还是困扰多一些？嗯，我觉得利弊都会有。对，就是当我去说我现在要做一个往 DP 上面发展，就是我们管这个电影或者是影视剧的总的摄影的这方面的摄影师叫摄影指导。嗯，当我去往这方面发展的时候，他们就会有一个怀疑，就是哎，你不是做只做斯坦尼康的吗？然后还有一次就是去拍一个广告，然后其实看脚本你就知道现场没有需要这个斯坦尼康的，但是他制片跟你讲说非得要你硬上，硬上，然后去了之后才知道，其实客户想跟你合个影。嗯，但是你也会高兴，但是就会有一点失望。嗯，对，因为我希望他是因为喜欢我的作品然后去找我做摄影。嗯，对，而不是说拿我当一个网红。嗯，当然如果我的一些行为能够让一些年轻的，不管是女性也好，还是年轻的学生也好，他们会对他们有一些激励，那我觉得这是件好事儿。哎，真的，其实也好多人问说那个身高不高，说能不能练这个。我就是一个顶我觉得你在说他。不是，还有比你更顶的。真的，就是我觉得有影响吗？没有，没 有什么影响？五花八门的问题往下来的。太卡了。嗯，好，你们俩得有目的的练，45度先走，好，慢慢的绕给手，画幅还是保持那么多啊。慢慢的绕到正面，给到头，哎，把每一条训练当做一次实拍，你要心里有这个概念。我当初也被明星激励过，就像彭于晏，他当时是用了8个月的时间，说每天健身10个小时。嗯，我说那演员都能做到。嗯。我一个摄影师，我为什么不训练啊？就我也看到网上有很多人，就一看到说什么啊，什么健身7到8个小时，这说谎也不打草稿怎么样的？嗯，我们摄影师需要的是什么？需要的是耐力。嗯，并不是说啊，我一下子要举多重，不是需要爆发，是需要长时间的体力。对，我是需要耐力。那所以我就要根据我的这个耐力去训练。练的目的不一样。对，大家目的不一样。我的目的是什么？我的目的是能扛起机器。你绕到正面了，慢慢从手绕正面了，这个情绪，嗯，也带入，行，绕到正面了，正面之后它是一个什么什么样的画幅，然后你跟着它走，好，停，是不是这一点比你走多长时间都累？对对，有效果，对，这是练你应该练准确性了，嗯，快去休息吧，好，谢谢。哎呀，看我们晚上的灯亮起来了，多么大的 KO 啊！这就是有光才有影。我刚开始实习的时候，在台里头，在电视台做编导，人家那边都挂上袋子了，在那录主持人呢。然后主持人让我下去给他拿个东西，嗯，我就哐哐哐踩着楼梯往下跑，就听着那个导演拿着话筒狂骂：“谁？”你要说这个，我其实也有，嗯，我大概15、16岁，嗯，在剧组实习做服装，嗯，然后那是第一次在组里头挨骂，挨的是全场所有人的骂，就是，
当时说这个对服装嘛，因为你每场戏的服装要接戏的嘛，副导演就问说，那天这个人穿的是哪套衣服？结果我当时就记得特别清楚，就是另外一套。但是片场所有的就是服装组的助理都跟我说是就是一套，然后我说的话没有人信，因为我是刚入行，对，小屁孩，谁信谁都不信。然后当时我就寒风凛冽的就被他们给轰到片场外面去了，然后我就打电话求证，终于来了一个电话，那个服装统筹打电话，确实是二号，你记得没错。然后我当时就一腔热血，就打我记得是对的，我就相信我的记忆，我的工作做的是没错的。然后我就冲到了片场，啪把门一打开，我说不好意思，等一下，穿错了。但是在我推开门的一刹那，里面喊了一个声音 ，Action。又被骂了 ，Action！ 然后现场所有的不管是场务还是什么部分的人，全都站起来说：“滚，出去！”他是谁呀、啊？然后16岁，哎，这也没吓退你啊，就是还是要进到这个行业里面去。但是现在想起来就觉得，当时的那个心态那么认真，那么有热血，觉得好可爱，是。就放在现在我也觉得就是我可能也就是一直有这种心态才走到今天。那在这个行业里面，像你从业这么久，从入行到现在，是不是也感受到了就是在这种男性职业里面女性会遇到一些不公平的对待？对，也会有，而且就是五花八门。我前些日子遇见的一个情况，就是说你被推荐过去了，然后制片人跟导演去推荐你，结果导演上来就来了一个反馈，就说我拍的是科幻片，这个我觉得女人对科幻的理解可能跟男人不太一样，女人对科幻，哎呀，算了。就还是算了吧，就是怕到时候聊不到一块儿去。但是问题是我们还没有去聊。你都已经这么出名了，还会遇到这样的情况？其实我不觉得我到底出不出名啊怎么样的，我觉得每个人对人的理解不一样。我觉得可以说一下你刚才说的那个问题。我觉得大部分人都特别关注的是，就是女性做这个苹果箱、箭头箱，这个议论是最大的。有一些我的女性的朋友，那来现场去看我的环境很恶劣，那我跟他们说，我说这个箱子是可以做的，我怎么叫他做都不做。我然后我就跟他们就面对面跟他们普及，我说为什么不能做，是因为是镜头箱，是镜头，你也刚才看到这些镜头是多贵多么珍惜，干活的人拿着它都得抱着，就这个东西谁敢做，我们都不敢做。那我们做的是什么，可能是云台的箱子，就比较皮实的那些东西，那里面可能就是空的。如果你确实太累了，你去问人家说你有哪个箱子能给我坐一会儿吗，那是一定会有的。如果那个人没有给你一个箱子，在你真的是累得不行的话，那个人只能说是他没有人性。但是最近这段时间好像影视也不太冷冷清清，有点萧条，电影院开的也很少。对，没错，这对行业影响还挺大的哈。对，哎呀，反正冬天本来也是会显得萧条一点，现在也是比较杂嘛，而且这个拍摄的类型也比较严苛，所以我觉得你说是大浪淘沙其实也算。像这种所谓的寒冬吧，这种情况像你身边的从业者同行，他们现在都在忙什么呢？就是都在做什么样的事情？还是说没事可做？没事可做。我觉得我反正经常看见我的一些视频啊，或者是微博下面有一种评论，叫你们这些电影人拿着最贵的设备拍着最烂的电影。那你说我听这个话我啥感觉？我也不喜欢烂电影，但是我自己的感觉就是，当有某种状况的时候，我需要工作，我也需要上班，我需要吃饭，那我看到这个剧本的时候，
我当时我已经能反映到这个片子它确实是一个烂片，可是是我的工作，我能做的是什么？我能做的只是把这个烂片拍得美一点，就是尽量在你的这个环节上不要让它掉底线。对，我能做的仅此而已。那怎么？那在基于我这个理解上怎么样去做一个改变？那如果我有能力，那我就自己写一个剧本，那有机会的话，那就是舍而优则导。嗯，对，那我可以尝试一下。如果你做导演的话，你觉得就是你的同行会怎么看待这个事情？会不会说啊，邓璐也要做导演了？对对对对，一定是这样。是吗？我的概念里就是一定是他也要做导演，一定是会要你要允许别人这样去看你。嗯，对，你要你想做一个别人想不到的事，你一定要允许这样。就像我当年在康斯坦尼康的时候，那别人也会，他也能康斯坦尼康，他也跟摄影，他也跟焦点，我看看他能跟成什么样。真的，就是你做任何突破的事情的时候，一定会有人这样去看你的。嗯，你只能自己去接受。我试试，我试试。怎么样？哇塞，我提着气呢，确实重。有一种男友力的感觉。松了啊！人生高光时刻，男友不重。真的胳膊没有使太大劲，就是上半身使的劲。看这个姿势，就像是拿过的，你知道吧？保不齐这是可以砸场子来的。